行政院长吴敦义明天将到立法院提出施政报告。国民党今天先确定了新会期的21项优先法案。党主席马英九也特别强调，产业创新条例列在最优先审查的法案。而这项法案的条文当中将规定，企业增聘中高龄员工，每个月补助10000块钱，希望能够增加就业机会，改善失业情况。去年受到经济不景气以及88水灾的重创影响，让马政府民调下滑，而农历年后的立法院成为检视马总统新一年施政成绩单的重要关键。马总统兼党主席特别在国民党新春团拜的场合强调，新会期务必通过攸关提升企业竞争力的产创条例，以振兴台湾经济。优先法案当中，产业创新条例是重中之重，因为这涉及到如何把台湾打造成一个全球创新中心的重要的法案。而避免外界批评产创条例图利财团的争议，行政院确定删除条例中有关设立营运总部、给予营所税15%的优惠，但保留台商部分收入汇回台湾免税的条文。此外，行政院会诊的21项优先法案，包括扩大公共建设特别预算案、产创条例、稳定供水特别条例、农村再生条例以及中国学历认证等法案。而两岸经济架构协议更是马总统强力推动的重要议题。在今年当中，我们有许多的挑战要面对，我们希望能够尽快的完成两岸经济协议的签订，这对于我们整体经济的发展会有一定的帮助。新春开工第一天，从国民党到总统府再到台商联谊会，马总统开口闭口都是 ECFA 与产创条例，为的就是希望这个年台湾经济也能虎虎生风。谢霆轩、郭俊麟台北报道。